从小就被富豪接到大城市参加变形记，他们带我吃高档餐厅，给我买大牌衣服，让我体验穷人这辈子都体会不到的奢靡生活。他们对我很好，甚至连他们的女儿都开始嫉妒我，觉得父母太过偏心。但其实这些都是糖衣炮弹，是一场针对人性实验的巨大阴谋。上一世高叔夫妇为了博取流量，创造了一个现实版的楚门世界。他们先是把我养成了一个废人，然后又把我丢回贫寒落后的山村。但这也就罢了，他们还偷偷烧了我的房子，害得我无家可归，最后被冻死在了大山里。高叔夫妇却轻飘飘地说，在城市只待了2年，就不能适应农村了。看吧，这就是丑恶而脆弱的人性。网友们掀起狂欢，他们对人性大肆批判，没有公主命还得公主病，他估计连自己姓什么都忘了，明明是山野里的孤儿还这么娇气。高叔夫妇因此名利双丰收，还登上了教育界的颁奖台，受人追捧。而我在睁眼又回到了刚被他们接来半年的时候，高叔笑盈盈的把提拉米苏递到我嘴边，眼里却闪烁着恶意。而他们的亲生女儿秦贝儿一脸愤恨地看着我，因为她的饮食被严格控制，她从来不能自由地吃各种甜点。我小心翼翼地接过小推车，高阿姨，我马上就吃掉。她满意地看着我腰间的赘肉，这些你在大山里可吃不到，所以你要全部吃光，不能浪费。等她离开后，却把蛋糕递给了一旁的秦贝儿。秦贝儿眼睛一亮，夺过去就往嘴里塞，奶油糊了她一嘴。她边狼吞虎咽边说：“算你识相，今天的事不许告诉我妈，听见没有？”我唯唯诺诺地点头。秦贝儿眼里满是恨意，我妈是个偏心眼，明明我才是她的女儿。自从这件事过后，秦贝儿觉得我可以任她拿捏，于是私下她胆子越来越大。高叔拿给我的好热量甜点和各种夜宵都被他抢走，还有我的零花钱也要一分不剩的全交给他。秦贝儿拽着我的耳朵把我拽到墙角，小杂种，以后你替我去上学，不该说的话别乱说，听到没？其实我在山里也接受着落后的教育，我从不肯放弃读书，直到被接来城市，高叔夫妇禁止我去上学，也不许我在看书。而秦贝儿上的学校是国际名校，实行走班制，每个人可以自主选择课程，所以每节课都会点名考勤，这对我来说是一个很珍惜的机会。我装作为难地点点头。秦贝儿见状很鄙夷地看着我，乡下人就是乡下人。我对高叔的说法是想去电玩城打游戏，高叔一听眼睛都笑弯了，小孩子就是要这样玩的尽兴，你钱够不够啊？高阿姨再给你一笔钱。直播间的人纷纷谩骂，年纪小小就知道什么是电玩了，真是烂泥扶不上墙，这都是他自己的选择，人性本恶罢了。我把头深深地埋下去，然后勾唇轻轻地笑了。此后每天清晨，我和秦贝儿吃完饭就会被一同送出门，秦贝儿背着一书包的教材试卷，我背着一书包零食玩具。他们嗤笑道，一个是奔赴美好前程，一个是去毁了自己的人生。可他们不知道，在学校门口的角落，我们两个人又会偷偷地交换书包，我去上课，而他去和混混们打电玩。其实国际学校的课我跟不上，我的基础太差，可这样窗明几净的学习环境是我梦寐以求的，即使懵懵懂懂，我也渴望的不肯落下老师说的每一个字。起初我害怕被发现我顶替秦贝儿上课，可我很快发现这里的老师根本不在乎你是谁，只注重课堂上知识的传授，我终于能放下心。可就这么上了2天后，教英语的宋老师突然把我叫到了办公室，他盯着低着头的我，开门见山，你不是秦贝儿吧？我强壮镇定地说，我是。我实在是不想放弃读书的机会，被捅破的话我只能灰溜溜地离开，我好不甘。可宋老师轻轻地笑了，虽然我不能认识课上的每一位同学，但我能感受到所有人都是疲惫懈怠的，而你却是最独特的，坐得笔直，眼神里满是渴望，简直就像黑夜里的一只小萤火虫。我抬眼看他，他眼里盛着一汪笑意，没有责备，没有怒火，只是温柔地看着我。我好像被击中，脑子中也模模糊糊有了自己长大的样子，就是这个模样。他继续说道，我不会追究发生了什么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选择，选了这条路就不要轻易放弃。我深吸一口气，坚定地点点头。那晚我开着灯努力提高着自己的基础，一个一个单词的学。秦贝儿乐得清闲，把所有作业都扔给我。我提前听到门外的脚步声和高叔的声音，这么晚了怎么还开着灯？小喜你干嘛呢？我动作迅速地把书本全塞进抽屉，然后拿出手机和平板。高叔开门，我正眼睛充血的在游戏里厮杀，打他打他，真是怂包一个，带都带不动。他弯了弯嘴角，小喜游戏打得真厉害，是个有天赋的孩子。接着他又拉着脸训斥秦贝儿，你也不知道学习，每天就爱睡大觉。秦贝儿咬着牙没有说话。高叔刚离开，他就拿床边的台灯砸向我，凭什么妈妈对你笑还夸你，对我就是训训训，是你把妈妈的宠爱都抢走了，你去死。本来这个房间是秦贝儿的，他们住的也是宽敞的别墅，可为了证明他们夫妇对我很重视，对我认真培养，他们特地让我和秦贝儿住在一起。秦贝儿从那时起就开始嫉恨我，也开始怨恨他爸妈的偏心。可他身在福中却不知福，觉得游戏零食才是对一个人最大的宠爱，其实那是糖衣炮弹，会毁掉一个人。台灯砸在我的额头，血流蜿蜒而下。秦贝儿吓到了，你没事吧？我也没用力啊，你也太娇气了。你赶紧把血擦掉，就说是你自己撞的。我按照他说的一步一步的做，他的目光越来越复杂，从胆怯逐渐变成了兴奋。他心中的道德底线被我纵容了一次又一次放低。我正在培养一个恶魔。第二天我们一起吃早饭的时候，高叔又开了直播。一顿早餐，红烧肉猪肘子摆在我前面，虾仁肠粉小粥摆在秦贝儿前面。可直播间的人却疑问道，怎么感觉莫小喜瘦了很多，贝儿好像胖了。原来莫小喜长得也不差，一双眼睛很有灵气。真的没有人觉得早餐给他准备这些油腻的食物不对劲吗？高叔显然也意识到了这个问题，他气急败坏，你不是爱吃这些肉吗？怎么不动筷子，快吃啊。我怯懦地说，这两天肚子不舒服，等我好了我就吃得多了。他脸色稍放缓了一些，那就好，我对你好，你要识相一点。我眼底满是冰碴，我不可能再变成上辈子那个血糖血脂都爆高的大胖子了。我每天跑步去上课，课间在操场跳健身操，每天还要跳绳2000个。阳光下汗珠亮晶晶的，我大口大口喝着水，躺倒在草坪上，我伸展自己的手臂，是一个苗条的十几岁女孩的手臂。我已经完全把之前吃胖的体重减了下来，还收获了强壮的体魄。上课我也认真记笔记，努力练习英语口语。宋老师的课上，我能听懂的越来越多，听不懂的我下课回去请教他。
他是个青年教师，从国内名牌大学读完了研究生，他还在犹豫是否要去国外读博。我和他越来越熟络，他讲述着大学的生活，那就是我想要的未来。而秦段玩得越来越嗨，他脾气越来越坏，被人动辄打骂，完全不把别人放在眼里。他对钱的需求也越来越大，只要我的零花钱还不够，他还要我去想办法搞钱给他花。一年就这么过去了，还要不久他们就会将我送回大山了。我闭上眼，我要扭转一切。一天放学，我和秦伴换回书包一起往回走。我提醒他身上有很重的烟味，他没好气的跟我换了衣服。可是回到家时一切已经晚了，刚到家门就看到高叔正开着直播，而直播间全是力气。莫小喜不会是天生坏种吧，出生在大山里的原始人，好恶心。这个实验可真现实，把人的丑陋照得一清二楚。高叔就居高临下的看着我，眉眼间似乎带着一点得意。小喜，你在外面不学好是不是？有人来家里讨债，说你到处借钱买烟买酒，还在网吧请客，你才多大就学会了混混这一套。我这时才注意到沙发上一个黄毛男人，痞里痞气，就是他上门来告状。我还没说话，高叔就一耳光把我抽到地上。我把你从山里接来过好日子，你要什么给什么，可还是敌不过你体内的劣质因子。我太失望了，你从骨子就是个烂人，我就不聊你了。我脑子一嗡一嗡的，评论都在说打得好，我却咧嘴一笑，得意吧，一会就该你哭了。果然黄毛一咕噜从沙发上爬起来，目瞪口呆。我说你打他干什么，你这人怎么比我还不讲理，借钱抽烟的是他旁边这个秦伴。什么？高叔和直播间的人一同震惊。秦伴面色难看，他上前拽住黄毛的头发，谁他妈让你上我家来的，我不是说过钱很快就还吗，你安的什么心。这刁蛮的一幕被直播出去，弹幕评论刷得飞快，这还是我善良的小天使伴呢，他现在怎么又胖又丑的，我都快不认识他了，他是被混混夺舍了吗？高叔眼疾手快地掐断了直播。事情出乎他的预料，他本打算在众人面前羞辱我一顿，没想到被羞辱的变成了他的女儿。他气得微微发抖，用钱将黄毛打发以后，他把秦伴带进了书房。而我轻手轻脚开门，门外赫然是刚才已经离开的黄毛。我把一叠现金放到他手里，你做得很好。他兴奋地数着钱，以后有这种活多找我。我微微一笑，当然，我没有找人带坏他，只是碰巧得知他欠混混一笔钱，而我只是把这件事捅破开来。如果我不这么做，那么到了上辈子那个节点，他们依然会把我送回大山，那么作为一个未成年的孤儿，我将人生渺茫。我只是在自救。此时高叔一脸阴沉地打开了书房的门，喊我过去。我看到秦贝儿跪在书房的地上，身边还放着一把戒指，而他神色萎靡，眼角带泪，可深深看进去还能感受到他的不甘与阴狠。我对他的表现很满意。高叔掐着我的手臂阴阳怪气道，贝儿说这一年都是你在学校上课，我真小看你了，我是引狼入室啊，演了这么久胆小鬼，我也没必要再装了，你不是喜欢做人性实验吗？你女儿不就是一个活脱脱的典型案例，怎么，我送你的礼物你喜欢吗？高叔立刻变了脸色，原来你都知道啊，难为你演这么久。事已至此，这场实验也没必要再进行下去了，明天我就把你丢回大山，从哪来的就从哪回去，乡下人一辈子是乡下人。我的心扑通扑通跳起来，我把目光看向秦贝儿，事情成败就看他了。而他果然没让我失望，他突然扑通扑通的磕起头来，妈，你不能把这个小蹄子送走。高叔疑惑的看向他，我不着痕迹的勾唇，对，就是这样，留下我。秦贝儿哭得一把鼻涕一把泪，这一年我都没有上过课，但妈妈你忘了吗？我马上要小升初考试了，我考不上的，只有留下莫小喜，这一年他学得很好，让他替我考试，等考完了，我进了重点中学，你再把他丢掉。高叔闻言眼睛一眯，然后神色凝重，他审视着我。我把头扬，眉眼间全是不屑，然后他阴沉沉一笑，贝儿你想得周到，那就让莫小喜替你考试。我放低眉眼，在心里暗暗的笑，面上毫无异常。他们不知道在一周前我敲响了宋老师办公室的门，然后把所有的事情都告诉了他。他在网上随便一查就能查到那个直播间，他震惊地说这是一场毫无人性主义的富人游戏，而高叔所谓的教育实验就是个猎奇的圈钱陷阱。他很愤怒，小喜，老师要怎样才能帮到你？我含着泪说，我想有自己的考试名额，以莫小喜的名字。我被困在了房间里，高叔按时把三餐送来，都是些鱼肉鲜虾，有助于缓解疲劳的，还有松子核桃这类提高记忆力补充大脑营养的坚果。厚厚的练习册和模拟试题堆满了书桌，高叔不许别人来打扰我，他自信满满，莫小喜你不要耍花样，你一个没爸没妈的孤儿，怎样都是任我处置。识相点，这段时间好好学习，到时候替伴考个好学校，否则我弄死你都没人管你信不信。而我在心里十分感谢他，谢谢他为我创造这么好的备考环境，让我能够鲤跃龙门。秦伴很得意，你做这么多又有什么用，还不是为我做嫁衣，你就像一只可怜的小泥鳅，蹦跶来蹦跶去，始终逃不出那个小水坑。我很好笑的看着他，你被逼回学校上课了吧，怎么样，是不是很枯燥无聊，烟瘾犯了没有？我觉得还是你更可怜，你被高叔捏在手掌心由他控制，可你是他的亲生女儿啊，他怎么对你没有一点宠爱呢？秦贝儿尖叫着把书扔到我的脸上，你闭嘴你闭嘴，轮不到你来说三道四。他破防了，先手忙脚乱的人是输家。而高叔听到他在尖叫，一脸严肃的把他叫过去抽了手心。因为高叔家教很严，他想把秦贝儿培养成他心目中的完美女儿，秦贝儿却在我的挑拨下和他的隔膜越来越大。看吧，刚被抽完手心的他恶狠狠地盯着高叔的背影，不像是看亲生母亲，反倒是像看杀父仇人。我微笑着看了这场好戏，然后埋头投入学习。我的基础在这一年已经扎实了，现在我要尽可能的学得更多更多更多。一个月后，考试的日子到了，高叔给我戴上口罩，把秦贝儿的准考证塞到我手里，我都打点好了，到考场话别多说，安静的考完你的任务就完成了，知道吗？我点点头，出了门，我把口罩摘掉，看向走廊镜子里的女孩，扎着高高的马尾，高瘦苗条的身材，自信的神情，这是一个陌生的我，上辈子不曾出现的我。我心潮澎湃，拿出了宋老师为我准备的准考证，上面赫然写着我的名字，莫小喜。小升初的考试很简单，一天就能考完，考场里是密密麻麻的人，但能考上市一中的却寥寥无几。
别人都说考上市一中就是半只脚踏入了清华北大，我对自己的要求没有那么高，只要有学校上，我就能想办法让自己留在这个城市，然后活出我自己的人生。我是山野里的孤儿，死过一次的受害者，我的心智远远比同龄人成熟，我得把生活捏在自己手里。考完试后，高叔掩人耳目的匆匆将我接了回去。他能问我考得怎么样，我笑着说考得不错。秦贝很激动，太好了太好了，这下我能上一中了。高叔心情也很好，有亲友打电话来询问秦贝考得怎么样，他掩饰不住的得意，马马虎虎把贝说有把握考上一中。亲友立刻夸赞秦贝天资聪颖，然后又夸他这个母亲教育的好，高叔尾巴都要翘到天上去。秦贝恶意的看着我，妈，不考完试了，你快把这个小杂种丢回乡下去，我看着他就会气。高叔眼底闪着兴奋的光，别急，再等等，到时候我要直播你考上一中的画面，然后证明我的教育就是最好的。这对我倒是个意外之喜。我冷静的看他们手舞足蹈，期待那一天的早日到来。大概只过了十几天，就有招生办的老师打来电话，说要亲自来探访一中学子。高叔的电话都掉在地上，真的考上了，真的考上了。他如临大敌一般，让保姆把家里的各个角落都打扫得一尘不染，然后找设计师上门为他做了精致的造型。设计师也给秦贝画了淡妆，盘了头，还把他塞进了繁复的公主裙里。我身着朴素的单衣单裤，就淡然地坐在沙发上。高叔迫不及待地提前开了直播，直播间可热闹，贝儿真厉害。虽然之前走了点弯路，但事实证明他是个天才。高老师的教育能力好强，顶礼膜拜。没有人觉得秦贝有种用力过度的宠吗？她好胖，公主裙都要裂了。而莫小喜变得好美，招生办来的是位老先生和中年女士，与她同行的还有宋老师。看到宋老师，我眼睛一亮，她对我微微一笑。中年女士对高叔道了几句恭喜，高叔喜上眉梢，把秦贝拉到身前。为了培养我的女儿，从小我就全职教育她，这是这些年我对她的教育投资，上百万。皇天不负有心人，贝儿很争气的考上一中，贝儿以后一定会是一中的骄傲。几位笑盈盈的老师愣住了，老先生斟酌着开口：“高叔女士，你是不是搞错了？考上一中的是旁边这位莫小喜同学。”我起身走到他们面前，恭敬地对他们鞠了躬问了好。老先生拉着我的手，好孩子，你很不容易，试卷答得很好。直播间爆了，无数人涌进来观看这一幕，所有人都惊掉了下巴。一个他们所有人都鄙夷的从乡下来的孤儿，考上了他们心中认为是天花板的一中。他们刷满了屏幕，其中一个人还打马后炮，我就说小喜人美能力强，我早就很看好他了。高叔和秦贝愣在那里，刚刚激动的表情凝固在脸上，像两个小丑。秦贝先反应过来，他已经变得乖张暴力，他冲上来撕扯我的脸，怎么可能？明明他是替我去考的试，上一中的应该是我，你还给我。这下众人都知道了事情真相，纷纷对他和高叔进行鄙夷的嘲讽，原来这就是所谓的教育，找人替考。高叔被捧上天去，又被摔到泥里，他难看的笑着说，是不是弄错了，我的女儿秦贝才是最优秀的，莫小喜只不过是个小混混。老先生把我从秦贝手下救出来，然后冷哼，谁是混混谁是珍珠，现在应该是一目了然吧。不错，秦贝蓬头垢面，状若癫狂，对我撕扯辱骂，而我冷淡的看着他，对在场的人都很有礼貌。高叔绷不住了，他质疑的抓着自己的头发，然后突然反应过来去断直播，可直播间已经沸腾，这一幕被无数人看到了。高叔被钉在了耻辱柱上，成为了教育界的笑话。上一辈子他靠此成名，这辈子也被这场秀所毁灭。秦贝发了癫，被高叔关进书房里冷静，而他本人也很需要冷静一下。那晚我出来上厕所，看到他们卧室的灯依然亮着，高叔和他丈夫秦光志正在说话。秦光志平日里忙生意，很少回来，但这件事是他和高叔一同策划的。此时高叔的声音里带了无助：“老公，这下怎么办？”秦光志沉吟：“贝儿已经被养废了，他是个失败品。”高叔痛苦道：“那你的意思是？”将计就计，趁这个机会正式领养莫小喜，然后把他的优秀全归功于我们夫妻二人，这样莫小喜会对我们感恩戴德，网友也会对我们扭转印象。听到这里我忍不住笑了，高叔夫妇以为自己是个香饽饽，我还对他们感恩戴德，我只会让他们痛不欲生。第二天高叔就舔着脸给我送早餐，我打眼一看，蛋奶燕麦粥小笼包水果沙拉，小喜，这是我特地给你准备的营养早餐，你尝尝合不合胃口。我咬了一勺粥，然后懒洋洋地说，挺好的，比之前的红烧肉合胃口多了。高叔尬笑了笑，眼里有几分阴霾。吃完早饭，他要带我出门逛街，他轻易地挽着我到了琴行，墙上挂着琳琅的吉他，还有样式不同的钢琴。他小心翼翼地说，小喜，阿姨想给你买一架钢琴，你看你喜欢哪架。我冷笑，你不是最喜欢我打游戏吗？弹什么琴？琴行的人掩嘴笑了，高叔咬了咬后槽牙，最后还是给我赔了个笑。到底他还是买了一架钢琴到家里，家里的布偶猫踩到钢琴上发出一串杂音，高叔脸都要气歪了，对着猫骂道，什么东西也敢踩，真是不识好歹，这是指桑骂槐啊。我就知道高叔夫妇面上装的再好，骨子里也是烂透了的。我把猫抱走，然后窝在沙发里撸猫。高叔亲自去厨房切了个果盘，然后讪笑着走过来，小喜吃水果。之前的事是我们做的不对，我们不要秦贝那个小贱人了。小喜你也消消气。说罢他又掏出一张银行卡，这是我和你秦叔叔给你这个假期的零花钱，你想买点衣服买点书都可以。我继续撸猫，没有理他，他只能举着那张银行卡进退不是。我侧头一看，发现书房的门开了一条缝，然后一只眼睛直直的盯着我们。我瞬间头皮发麻，